今天呢是7月5号，我现在所在位置呢是西藏阿里地区的改则县。接下来呢准备穿越817公里的羌塘公路无人区，到达新疆和田的民丰县。这条线路的最高处为胜利达坂，海拔是5266米。接下来有600公里无信号、无补给，中途呢还会穿越10几个的高原湖泊，平均海拔都在4500到5400米之间。现在装备和补给已经准备完毕，这条线路我计划用12天的时间穿越完成。今天的最高风速是9米每秒，气温是21度。出发了，出发了！离开改则县，沿着216骑行132公里，抵达最后一个补给点新浅乡。Must be you, 'cause it got hotter in this room. You walked in, made head spin. You look so good in the neon light. I drink you in with thirsty eyes. Long sip of your cool smile. Girl, I wanna reach right out, wrap you in my arms right now. Never let go, never let go. 'Cause I just gotta taste you, baby. You know it drives me crazy to be so far away when your lips are so close. 突然就下起了大雨，在这个地方一般只会下半个小时左右。前面大概800米的地方，那边似乎有一个桥洞。这场雨下了5分钟，现在天空已经放晴了。从改则县到这个位置大概是30公里，到这里呢还是有信号的。从改则县出来一路都是缓上坡路面，海拔要上升至5000米左右。下午4点半了，现在准备吃点东西。芝士肉松。现在是晚上的8点钟，今天骑了差不多有40公里，
距离公路边上大概300米的地方，那边有一些房屋，在这里观察了一会儿，那边好像并没有人住。我现在呢准备推车过去，看一下那边能不能露营。这个地方看起来像是以前修公路留下来的道斑。参观一下，看一下今晚住哪个房间。这边好多都是上了锁的，里面看起来挺干净的。这里看起来有点像是以前修 J116公路的时候留下来的道斑。这里还有厕所。刚才看了一下这个房间，里面呢有一台机器。我的天哪！这边有一个房间没有门，不过里面好像有点脏。这里应该也有骑友来这里住过。这个房间稍微要干净一些。这边所有的房间我都看过了，要不然就是上了锁，要不然就是特别的脏。这个房间呢，里面放了一台机器啊，而且呢门口堆了很多的石头，明显是不允许人家进去露营的。这个好像是一个发电机吧，里面倒挺干净的。这边呢还有一个水井房。这个好像也是锁着的，可以打开。里面有一口井，不过井里面的水特别的脏，上面的一个比较清澈的水吧，上面漂浮的一些飞蛾。这个地方还可以哦，还能挡挡风，而且呢，这个门好像是可以关上的。不过总感觉在这个水井旁边睡觉有那么一点点瘆人，要是到了半夜的时候从水井里面钻出一个贞子之类的，那就难搞了。但是在这种狭小的空间之内啊，人的安全感是很容易得到满足的。像那些房间，动不动就是10几20个平方，在那里面睡觉就感觉很空旷。今天晚上就在这个水井房睡觉了。现在呢，去把自行车给弄过来。外面的风特别的大，距离天黑应该还有1个半小时左右。在外面找了几块板子，把这个地方给堵住了。当然啊，我不是怕这个贞子晚上从这里爬出来，而是一会儿做饭的时候方便一些。一会儿呢，在这里铺上那个防潮布，然后铺上防潮垫就可以睡觉了。
今晚呢就随便吃一点，煮一点面条，放一点香肠就可以了。因为我骑行过很多的无人区线路，每一次买了很多补给，不到2-3天啊，所有的肉类啊基本上都吃完了。到后面呢，那可能只能吃大米饭拌老干妈了。所以呢，前期的话，咱们还是保守一点。今天喝的水加上做饭用的水，已经用了5升了。这一次穿越羌塘，我只带了7升的矿泉水。不过呢，我觉得问题不大，因为我今天发现这条线路自驾游的朋友特别的多，而且呢，时不时会有好几辆车停下来，问你需不需要食物、水源之类的。而且呢，到了下一个补给点新钱乡，那边也是可以弄到水的。下午香肠。吃饭之前先把手洗了，这个手可以洗洗手、洗洗碗什么的。因为这个水的来历不明啊，还是不建议使用。来一点这个青椒酱，好香啊！开饭了，骑行羌塘无人区啊，第1天的晚餐，随便吃一点吧。只需要把每天的营养、蛋白质补充好就可以了。准备睡觉了。今天这个地方呢一直都在刮风，晚上可能会有一点点吵，但是呢都无所谓啊，只要今天晚上能够平安的度过就行了。防身武器放到旁边。